这个练习里 ，P 点坐标是-28，好，然后 L 是30加12加14等于0，三个条件啊，上个问题一样 ，P 到 L 的投影点、对称点跟怎样距离，那我们跟刚刚的想法一样，不过我们在画图的时候不一定每一条那个 L 都是水平线，所以有时候有同学说，那我如果画这样的一条 L， 这是 L， 这是 L 一条直线，这样画，这样来画成这样嘛哈。假设这是一条 L 的直线，因为30加4y 斜率是负的。好，为了 P 点，假设是在落在这个地方，这个是 P 点坐标，-2正8。投影点跟对称点一定从 P 点做一条垂直线，垂直谁 ？L。那这个叫做投影点，我把它叫做 Q 点，然后取 QP 的长度跟另外一个 QP 不让的长度呢会相等。那这时候 P 不让点就叫做对称点，懂这意思吧？所以其实真正在这里面你要解就是找出这条直线就好了，然后找出交点，然后找出对称点。所以 L 的斜率 m 等于30加上4y， 所以我知道 L 的斜率 m 会等于负的多少？负的3/4，所以我要找的那一条对称轴的一个直线啊，我们所谓的 P prime 的直线，因为它通过 P 点-28，所以用点斜式来写 y 减8会等于 m s 减-2，所以 s 加几 ？s 加2。现在问题来了，斜率多少？对，4/3，因为它跟 L 斜率相乘要多少？-1，所以 L 是负的4/3，那它的斜率就等于4/3。好，3以上过来。展开得到4s 减3y， 因为3乘以 y 是3y 嘛哈，减38的4，那428以上过去，减24再减8，减几？32，所以等于负的32，把它当做第一式。好，我要找交点，那应该跟谁来取交点？跟哪条直线 ？L。好 ，L 是3s 加4y等于14，好，14以上完等于负的14，把它当做第二式，两个解联令。这要教各位怎么算吗？不用了哈，来解一下 s 等于几？好，很快的，我们把它解一下，我们解出来 x 会等于负的5/34，y 坐标等于8/5。好，那这个数据不太漂亮，对不对？不过从这里我就知道我的 Q 点的坐标我算出来了 ，S 坐标等于负的5/34，y 坐标等于8/5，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什么点？什么点？投影点。好，投影点找到，我可不可以接着找对称点？好，那投影点刚好是我们原来的点跟对称点的中点。好，所以接下来我要做的就是假设我的对称点。我对称点坐标叫 P prime， 啊，坐标用 AB 来表示，所以-2加 a 除以2会等于负的5/34。那另外一个坐标是8加上 b 除以2会等于正的8/5。好，所以从这里 a 等于多少 ？b 等于多少？好，一项一项，你算出来 a 会等于多少 ，b 会等于多少？负的30%，乘以2的话，负的68%，负2项法加2，所以负的68%加2，那负的58%，2的话是刚好5/10嘛哈，所以是负的58%。那 y 坐标呢？2一项过来，8乘以2，5/16嘛哈，8一项过来减80，所以5/16减40，负的40减26多少？24哈，所以是负的24。所以我的对称点 P 点的坐标等于多少呢 ？P 不让点坐标，负的58%，还有负的24。好，第三个，这是第二个答案哈，这第一个答案。第三个答案呢 ？P 到 L 的距离怎么办？刚刚讲的两点的距离就好了。怎么写？
P 到 P 到 Q 到近，你看这写 P 到 L 的距离，那就等于 P 到哪里 ？P 到 Q， 好，算一下了哈。P 点负2帮，所以写成负2减掉 Q 点坐标，负的34，所以加上34平方，我坐标相减，8减掉8平方，好，所以这里等于负2的话是应该是负的10，所以这是24的平方，加上这里是几？40减8，不是8的话是40啊，40减8的话是30几？34的平方，好，这多少？24平方多少？24的平方，24的平方576，32的平方，算啊。其实他算出来答案刚好是整数了哈。这个应该不用老师算，你可以看啊。这个就是你去展开。当然，你只要注意一件事情，展开之后，万一因为这个是8的话，表示我开根号里面的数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64吧？64开根号出来会等于8。所以其实你在解的过程里面，如果说它不是刚好能够开根号出来的话，比如算出来你假设是根号72，假设根号71好的，没有办法再开根号，没有办法再提公式出来的话，你就写根号71。可是我现在算出来等于64，开根号刚好等于几？等于8。好，所以这是整个解的过程了哈。那你只要掌握一点，只要能够找出那个对称的轴哦，那个对称直线我们把它叫做对称轴。所以有时候题目可能问你说，对称轴是谁？哦，对称轴的方式是怎么写？那你要知道说，其实上呢就是跟我们有要对垂直那条直线哈，那你把它补充一下。